30亿。恭送永嘉禅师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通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因浮云空去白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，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虚口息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尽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截根源佛所应，灾业寻知我不能，摩尼珠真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入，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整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中不宁，三生四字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敌。我闻恰似引甘露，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志，不因善谤怨亲，何表余生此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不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失却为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，坐一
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侃侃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然登佛，多劫曾为枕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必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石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雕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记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特杀戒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并密而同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，用修行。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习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